六米是我坐轮椅眼睛的高度，所以我的眼界和思考会跟大家略有不同。这个标志大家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见到，但对这个标志的含义，在座的朋友有几个可以给我描绘一下啊？无障碍哈，对，谢谢啊。很多的朋友我也问过这个问题，他们有的说啊，这是无障碍标志，有的说是残疾人标志，甚至有一次我在大学跟同学做分享的时候，他们说这是一个厕所的标志啊，对，这是经常看到厕所上面有这个标志嘛。对，它其实呢，这个标志在国际通用的确实叫无障碍标志，但无障碍标志的使用者呢，大家还是刻板印象，还是觉得是残疾人专用的，甚至有的时候会说是老年人、残疾人啊。但是这个真正的范围应该更广，叫准确的应该叫行动障碍者。行动障碍者就包括老年人、儿童、残障人士、孕妇、婴儿，或者是搬运重物的人。他其实还有一个就是临时伤病者，就受伤病人哈，这应该是更全面一点。这个是我在香港街头拍到的，就是一个老人，他推着轮椅自由的行走。在香港我看到很多的老人，他用轮椅自己出去。这个是在台湾地区，我在地铁里面拍到了，这里面大概有4到5辆的婴儿车在那边。说无障碍设施，它的使用人群远远不是残疾人或者老人，有很多的普通人，女士出门经常买，这是常态化。好大的一个行李箱，如果不是无障碍的环境的话，他们其实很累的。这个是我也是在台湾的地铁里面拍到，我当时跟一个残障朋友在聊天，哇，一回头看到3辆轮椅一下子挥驰而过，他们是用电动轮椅。我拿起手机拍到是背影，不知道这个是三步坐在轮椅上面的是残疾人还是老人。从人口比例分布来说，是老人是最多的，全国有8500万的残疾人，但是60岁以上的老年人有2.5亿。当然这2.5亿里面有些人身体还挺不错的，但是年纪大的，他的这专业名字叫失能，一下子这个失能的人很多。现在的失能人数就有数据表明大概有6000-7000万，就是说老人的身体的衰老嘛。所以这个人群是真正的无障碍的这个使用人群。是不是身体不方便就不要出门了，就没有这种需求或者是必要？至少我从小到大都是这么认为的，所以我都不敢出门，出门的话很麻烦，就被这种自己的心理被制约了，我都不想出门。直到2010年，43岁的我，作为福建省工牌参展代表，参加了世博会，因为这机会很难得，我是拿工作证去的，然后在我那里买了第一台的轮椅。在那个世博会那个这个完善的无障碍环境中，我用轮椅自由的穿行，哇，充分体会到完善的无障碍环境对一个行动障碍者是多么的重要。从此我的心被打开了，就很想出门。现在我每一年都会出来2-3次，就像我前几天一个人乘飞机来成都，我到成都坐飞机过来，到这边旅社的过程中哈，我在车窗里面看到，哎，成都对我印象特别好。成都是我可能去过很多城市里面，原始坡道做的最好的一个。什么叫原始坡道？就是我们马路牙子两头人行坡道的坡道那个，它做的特别平滑。成都是我发现最平滑的一个城市。之一，这个不仅是这，因为我的106的这个角度看到的，它为什么呢？这个婴儿车啊，老年的用轮椅的时候，它特别的友好。如果
这个原始葡萄做的不是那么好的话，你不能想象一个大人推着一个婴儿车出门。现在我们国内很少看到这样的，一般的话都是两个大人带一个孩子出来。所以我都看到成都是4号晚上，哇，我第一个感觉，成都是一个很安逸的城市，我很喜欢成都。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在那个2016年的时候，这句话很火哈。包括我这个市长朋友，他叫叶林，他也被感染到了。他说我也要说出去看看，我想去看看海。其实他是纯盲，他看不见的，但他也有这种需求啊，不是说看不见他就没有这种愿望。那我们为了让他完成这愿望，说你敢去我就敢陪，我们组织了7个摄影师，不帮助他，我们就跟他说，除了他有生命危险，我们不帮助他，只想把他的这个过程，他的就去独自出行的过程把它记录下来，这个真实的记录下来。但我们是在福建福州去厦门，厦门是海边嘛，让他去了，他整个过程最终他没有找到，但是我们真实的把它记录下来，制成那个短片叫一个盲人的任性之旅。啊，就我们是做这些事情的目的是想让很多人知道，就是盲人或者像我这样行动障碍者，他不是说就是说他只要在家里就好了，他出来他有这种需求，他这种需求是应该得到满足的。大家想象一下，蒙上眼睛，蒙上双眼可以下象棋吗？上个月8月3号4号啊，我们组织了海峡两岸及香港地区的40名选手，办了一场交换世界两岸青年公益盲棋赛。这场比赛来了7个市长选手，这里面有香港的、台湾的、江苏的、厦门的、福州的，最远的是右边的这位杨鹤。杨鹤呢，听说我们组织盲人和明眼人一起蒙上眼睛公平的比赛，他觉得非常的兴奋，他居然从辽宁营口一个人跨越2000多公里来参加比赛。我当时我就跟他说，你来这边火车票给你报销，吃住我给你报销，只有一个条件，不许别人陪你，你要当很大的风险，我当更大的风险。我想一个杨鹤走出来，那就有更多的残障朋友走出来，更多的残障朋友走出来，他会促进整个交通社会的变革。我想通过这场比赛让更多人了解盲人的世界，它应该有色彩。现在我们的高铁技术应该是全球领先，很多的这个新闻媒体上都可以看到了，还有我们的铁路运输系统的客户也做得特别好。2015年1月，中国铁路集团公司发布了一则消息，说截止到2014年年底，中国有3400辆的配备了无障碍设施的客车投入运营。那有别于普通的这个就是客车，我们的这个无障碍的车厢，它一进门就有一个很大很宽敞的区域，它方便我们停换轮椅和上下座位，旁边还有一个这宽敞的无障碍的这个卫生间，它配备了婴儿护理台、扶手等这种措施。那它是圆形的，它适合我们轮椅在里面这个旋转。但是呢，这种座位我从来没买过啊！我每一次出行坐火车都是一场挑战，要接受道德的挑战，因为大家对这个霸座这种行为是深恶痛绝的。但是我每次都是被动霸座的，为什么？因为
我们1230的系统是买不到，我们可以选座系统只有横向选座，就是你可以选靠窗的或者是靠过道的，它没有前向横向，因为大家知道车厢的这个通道很狭窄，我轮椅是通不过的，那我只能选临近车厢进出口的位置我才能下来，那下来的话我把轮椅收窄还可以换旁边，不可能换过道吧，但是呢整个系统它没有。我打12360的回答，标准的回答是这种车票是有需要到窗口去购买，那我也做过好几次的核对，我到窗口去，窗口是他们很多的售票员不知道有这种座位的存在，所以根本就买不到的。所以5年以后，就2014年奠定到现在5年以后，这个车厢的不断的在更新，现在的无障碍车厢是已经标配了，这标配还是这样的座位全部都是健全人在坐，我们这种重点旅客是买不到的。就在重点旅客在铁路系统就是指老弱孕残啊，我们买不到。现在这系统就可能是我106的这视野，我发现了这个这么大的一个 bug。 而我也跟铁路的很多朋友在聊这个，他们说这个要这个系统是在铁总，我们下面做不到，暂时还做不到。这是我出行中看到无障碍的设施，我都会把它这些都会拍下来。这是在北京王府井，北京王府井的时候，一个妈妈带着孩子出来取钱，她用了无障碍设施。有的时候坐飞机，她没办法连接廊桥，那我们就要用那种登机车，那要在机场中间，那像那种台阶我是上不去的，这时候或者是背或者是抬让我上去，我既觉得很过意不去，又我觉得很不体面，还很不安全。但这是我在青岛的机场，他们用了这个无障碍的这个叫登机车。这个是我在香港的普通的大巴，他们没有帮我他只是有一个这个设施，他一到那边车子液压装置一卡，车子有点倾斜，这板就晃晃下来，我上去没有身体接触，我觉得非常好。那个司机根本就没有跟我什么温馨服务啊，什么学雷锋啊，他就爱理不理的，他一看见我车子靠近那个一下来这个晃晃开，我就上去，他很无视我，我特别享受这无视的感觉。我这人有点不识抬举，我很喜欢人家不理我。这个是我在日本湖港，我在坐在大巴上面，窗后外面看一个小超市门口，最显眼、最宽敞的地方居然是无障碍停车位。大家看到的是无障碍停车位，我看到那里光特别温暖，真的是这样。这个是我去马来西亚。槟城的时候，酒店门口一出口最重要的位置，最近的位置是无障碍停车位，它会变成一种社会共识了，是这样的。这张图片我都不要解释，大家一看就明白。前几年我就一直在做这些，就是说去了上海世博会，我的心打开以后，我做了很多的尝试，这包括做无障碍的出行指南，做了无障碍心地图，做无障碍测评，做这个一个盲人的任性旅行，还有做这个盲骑比赛啊，做盲骑比赛。它其实只有一个目标，我希望更多的残障朋友走出来，行动不便者走出来。那它这个是鸡生蛋，蛋生鸡的关系，因为你如果不使用这些无障碍设施，他们就不愿意见。建了它要被挪用或者就被废弃掉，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它会促进它的不断的完善改变，可以做得更好啊。这个目标呢，我在想有一次我参加福州的 TED 活动的时候，在中场休息的时候，
我们也做一个小游戏，这样小游戏那个题目就是说，如果我的城市没有地心引力是什么样子。但是我拿到我特别高兴，我说如果我的城市没有地心引力，那我就不要坐轮椅了，我就到处都没有障碍，是不是啊？对，那我们的城市如果没有地心引力，那这是不可能的，是吧？这是不可能。但是我们的城市如果是真的是无障碍的，那是怎么样？那如果是无障碍的，所有的老人，所有的行动不方便的人，他的生活都是会不一样的。如果我就突然想起一个动画片，应该大家都看过，《疯狂动物城》，那个车子一开过来，门开，那个长颈鹿出来了，鼹鼠出来了，它门是不一样高的，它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，是吧？它照顾到每个人的需求。比如说我们的取款机都是一样的高度，我们的公用电话都是一样的高度，这时候我就不方便了。特别是我们男士去那个洗手间里面，小便器都是一样高度的，我有的时候就没办法。那小朋友呢，他这种需求跟成本没有关系，只是在设计的时候多一点思考，多一点多元的视角。谢谢大家。